英伟达又炸场了。芯片界的春晚刚刚落幕，英伟达 CEO 黄仁勋就在 GTC 2025秋季大会上再次穿上他那标志性的皮衣，向全球投下了一枚技术核弹——下一代 Vera Rubin 超级芯片。这款全新芯片性能较前代提升超过3倍。更令人啧舌的是，老黄在现场宣布，英伟达到2026年的订单规模已经高达5000亿美元。这哪是发布会，简直是给全球科技圈发未来入场券呢！老黄更是抛出了一个惊人观点 ：AI 不是工具，而是会用工具的工人。黄仁勋这次展示的 Vera Rubin 超级芯片，堪称英伟达史上又一次飞跃。从现场图来看，这个主板整合了一颗 Vera CPU 与2颗巨大的 Rubin GPU， 配备了密密麻麻的32个 LPDDR 内存插槽。看看这令人震撼的性能参数 ，Vera Rubin NVL144 平台实现了3.6 exaflops 的 FP4 推理算力与1.2 exaflops 的 FP8 训练算力，相比之前的 GB300 NVL72 提升约3.3倍，比9年前给 OpenAI 的首个超算 DGX 强100倍。以前需要25个机架干的活，现在一个 Vera Rubin 就能搞定。这可不是普通的升级，而是一次性能的跨越。系统总显存带宽达到13TB每秒，快速存储容量为75TB，分别比上一代提升60%。这意味着 AI 模型的训练和推理速度将大幅提升，更多的数据可以在更短时间内处理完毕。Rubin GPU 已经回到实验室进行测试，由台积电代工生产。每颗 GPU 拥有8个 HBM4 接口及2颗与光罩大小相同的 GPU 核心芯片，而 Vera CPU 则搭载了88个定制 ARM 架构核心，最高支持176线程，为高性能计算提供了强大的支撑。黄仁勋在大会上抛出了一个关于 AI 的深刻洞察 ：AI 不是工具，而是工人。过去的软件产业本质上是在造工具 ，Excel、Word、浏览器皆是工具，这些工具的市场规模约在1万亿美元左右。但 AI 是会用工具的工人，这就是根本性差异。老黄解释道，这是历史上首次技术具备了执行劳动任务的能力，成为人类生产力的延伸。他举例说，英伟达的每一位工程师都在使用 AI 编程工具 Cursor， 生产力因此大幅提升。AI 正在从一个工具转变为一个全新的产业。当人们把各种形式的信息转化为 token 之后，就需要一个 AI 工厂来大规模处理这些数据。黄仁勋描绘了他心目中的 AI 工厂。这远非传统的数据中心，而是专门为海量 token 的生成、传输与服务构建的全新综合计算平台。一个1GW 规模的数据中心大概需要8000至9000台这样的机架。黄仁勋指着 Vera Rubin 机架及 AI 平台说道：“这些机架每个重达2吨，由150万个零件组成，其主干网络1秒内就能传输，相当于整个互联网的流量，刷新着全球最快的 token 生成速度。”为了应对超大规模 AI 部署的挑战，英伟达推出了 Omniverse DSX。一套完整覆盖100兆瓦至数千兆瓦级 AI 工厂设计与运营的综合解决方案。该架构不仅完美支持当前 Blackwell 平台，还预留了对下一代 Vera Rubin 等未来产品的兼容能力。英伟达的野心远不止芯片本身。在自动驾驶领域，黄仁勋宣布了一项里程碑式合作，英伟达与 Uber 将共同构建自动驾驶出行平台。Uber 计划大大扩展其全球自动驾驶车队 ，Stellantis 将成为首批向 Uber 提供至少5000辆 L4 级车辆的制造商之一。这些车辆将使用英伟达 Drive AGX Hyperion 式自动驾驶平台，配备安全认证的 NVIDIA Drivios 操作系统和全站 NVIDIA Drive AV 软件，专为 L4 级自动驾驶打造。未来，用户只需通过手机应用召唤 Hyperion 自动驾驶出租车，就将如约而至。这套系统将在全球范围内实现人类驾驶员与机器人驾驶员的协同运营。英伟达的前沿布局还扩展到了更未来的领域。在量子计算方面，英伟达推出了量子 GPU 互联技术 NVQLink。这项技术使量子处理单元能够实时调用CUDA Q 计算框架，将通信延迟降至约4微秒的极致水平。老黄称 ，NVQLink 是连接量子和经典超级计算机的罗塞塔石碑，它的出现标志着量子 GPU 计算时代的正式开启。在通信领域，英伟达推出了颠覆性的 NVIDIA ARC AI 原生6G 无线技术站。该平台基于英伟达 Aerial 平台构建，融合了 Grace CPU、Blackwell GPU 及先进网络组件。更引人注目的是，英伟达宣布以10亿美元投资诺基亚，2家公司将共同推出面向6G 的电信计算平台。黄仁勋在演讲尾声展示了他的芯片盾牌，由 NVLink 连接的72个 GPU 构成。他开玩笑说：“下次要演雷神，一伸手，芯片就到手里了。”这个幽默瞬间背后是惊人的技术实力。GB200 NVL72 AI 超级计算机的性能提高了10倍，同时运行成本也降低了10倍。随着 Blackwell 芯片已在亚利桑那州全面量产，以及 Vera Rubin 即将在明年投产，英伟达的芯片帝国正在不断扩大边界。AI 已不再是工具，而是会用工具的工人。这个观点本身就预示着一场真正的生产力革命正在到来。